呼噜严重的男生就有7勃起功能障碍，每3个打呼噜严重的男生就有可能1个勃起功能障碍。这可不是吓唬你，因为男生睡觉的时候，每一次的呼吸大题都有可能会导致我们身体缺氧，无形之中给我们的阴茎的血管带来巨大的伤害。而阴茎海绵体的更缺系统一旦缺氧，就会下体塌方，在夫妻生活的时候就有可能出现硬起来硬直有气。所以如果说你有勃起的问题，还是得为呼吸暂停，一定要尽量到医院的男科或者是微妇科就诊，知道了吗？